这次视频能做出来，要特别感谢拓竹科技，因为有了 H2S 这台机器，很多点子才能顺利落地。它的打印体积很大，做这种大型的物体一次就能打出来，而且打印速度快，精度也很高，拼接处的细节做得严丝合缝。更厉害的是，它还自带一大堆的智能监控，让整个过程非常省心。我觉得它不只是3D 打印机，更像一间智能高效的迷你工厂，可以随时让灵感一键变成实物。